是冬天吃雪糕的感觉，那叫一个爽！哎，过来！我发现卖雪糕的了，你看啊，卖雪糕的，这个都是怎么批的啊？都是这个上瘾，混拿中最低的。你这省电了，天然大冰箱。你这都几点出来啊？一般早上8点多点儿8点多出来是吧？对，到晚上8点多。啊，白天一直在这儿。对，你这大概有多少种雪糕？ 110多种。这是糯米糍、哎，奶豆腐，奶豆腐、老冰棍儿、糯米丸子、大奶块、一个鸡蛋、鲜果时光、山楂、德式小雪糕。哎，我喜欢吃这个大奶咖、牛奶可可棒、红旗大脚板。这个应该也没吃过。这啥？棒棒糖雪糕，这饭糕。哎呀，德式大奶砖、牛奶提子。哎呀，小布丁、爆浆的山楂、长春饭店小奶油雪糕。你帮我推荐一个，你认为这里边最好吃的一个。最好吃的，这是啥？这个虎纹波波是吧？哎，好看呢。我去，咱不用说口味，1块钱你还要啥？有奶茶有豆儿。黑色咖啡的感觉是吧？对，黑咖啡的感觉。中间糯米糍，哇，感觉入口即化。这就是小时候的回忆啊。大脚丫这个有没有记忆啊？还有是吧了，？拆开以后是个大脚丫子。这个在我记忆里边能排第1名。巧克力脆皮，口味不用说了，绝对不是臭脚丫子味。这个戳动你们了吗？奶豆腐，这个也是多少人的童年回忆啊！红旗的大奶块，这个应该也是老多人吃过的啊。我怎么感觉每个都好吃啊？这里边让我推荐的话，大脚板最好吃。在我们东北啊，26块钱在户外就能买这一兜子不化的雪糕，这大哥省钱了都。大冬天的都不用插电，这雪糕都不带化的，跟你说。没事，欢迎来我们东北啊，在路边溜达溜达就能买雪糕吃，冬天吃雪糕的感觉，那叫一个爽。本次共计消费26块钱，买了一大兜子雪糕啊。还有什么想让我替你尝见？评论区见，点赞最多的我去安排。